这2天这个鼻炎太严重了。打了10几20个吧。哎，没暂停。我鼻子好痒哦。一直打喷我家你想每次下去都会打一个喷嚏。是。说个扎心的事儿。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扎心了。哦，疯了吧？妈，谁家苹果汁100毫升1口没？给小孩子喝的吗？9块9一箱，20包。20包，2000毫升。1块4一包。我的妈呀！我要疯掉了。不是感冒，真不是感冒。4瓶红豆薏米水的量，29块9除以4，你就30块除以4，一瓶7块5。7块5，太贵了。
不是感冒宝宝们，这个呛的。好吃的，好吃啊。长这样。啊，这。